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老，给大家介绍一个很没有名的三国历史人物——汉灵帝。汉灵帝的原名叫刘宏，他出现在《三国演义》的第一章。这个刘宏他原本只是一个富二代王爷，他也没有想过做皇帝。不过在机缘巧合之下，他做了东汉的第十二位皇帝。这个时候他才十二岁。东汉末期的皇帝其实都是没有什么权力的，权力大部分都是给宦官掌握的。宦官就是那个年代的太监，那个时代的宦官大部分都是乡下人，没有读过书，不会字，比较笨，比较鲁莽的，所以那边的官场被他们搞得乌烟瘴气。这个刘宏上位做了汉灵帝过后，这些太监每天带他去吃喝玩乐，就这样这个萌新汉灵帝就被这些宦官教坏了。刘宏虽是皇帝，可是他很贪钱，应该是他母亲教育的问题，因为他母亲董太后也是一样很贪钱的。汉灵帝和他妈妈董太后为了赚钱想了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就是卖官。什么是卖官呢？以前古代有很多七品官、一品官、芝麻绿豆官，很多不同职位的，他们选拔官员都是通过考试的，要厉害读书，要很聪明，而且人品要通过才可以被选中当官的。以前可能有皇帝或者官员偷偷卖官赚钱，可是这个汉灵帝是第一个公开卖官的皇帝。他开办了一个官员交易所，全部官都为明码标价，一个芝麻绿豆官换成现在的钱，最便宜的官卖50,000美金，比较贵的卖100多万，更高级的官是投标的，看谁出价更高。其实汉灵帝母子还是比较有生意头脑的，一下子就赚到了花100代都花不完的钱。汉灵帝除了喜欢金钱，还更喜欢女人，非常的好色。他只要在后宫中随时随地看到哪个女人漂亮，无论宫女、妃子还是亲戚，他都拉到床上。他们在床上干什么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他还下令全部宫女都穿开裆裤，开裆裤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看好了，别眨眼。哎呦我的妈！他还有一个很厉害的记录，就是在15天里面宠幸了100位宫女。给我来100个！汉灵帝还建造了一个罗庸馆，罗庸馆是比较高级的地方，只有14到18岁的美女才可以进去侍候这个皇帝。汉灵帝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这里和宫女们喝酒玩乐，因为99%的官都是买回来的贪官，朝廷腐败就变得民不聊生。再加上那个时候一直有天灾，过后就出现了太平道教主张角发动的黄巾起义。在汉灵帝和张角对抗了不久后，汉灵帝就驾崩了，因为他一直都是除了喝酒就是找美女睡觉，身体早就不行了，所以在他33岁就英年早逝了。这就是汉灵帝的一生。下一期影片和大家介绍邪教教主张角，感兴趣的朋友们记得订阅啊。